오늘은 제가 메이크업 팩트를 입겠습니다. 挑战, 清新 裸妆感. 但我毛孔粗大，可是透明妆感。透明，可是我脸很暗沉耶。 等一下，上妆前这一罐很重要。韩国有机神仙水，韩国有机神仙水，肌肤之萃韩国有机神仙水，它含有86%的植萃水精华，取代一般的基底水，让肌肤超级亮。欧盟认证有机成分，对抗老化、暗沉，有效舒缓及修护。还有，摇晃均匀再使用，肌肤保湿更紧实。 上妆前先用韩国有机神仙水轻拍肌肤，肌底有光，让你上妆自然带着发光气，蓬松蓬松。대박 피부 진짜 좋다 이렇게 좋지 예쁘다 肌肤之萃韩国有机神仙水完胜。